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。受想行识，亦复如是。舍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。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无明，亦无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，亦无老死尽，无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以无所得故，菩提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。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盘。三世诸佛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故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波罗僧恭诵弥勒真经，弥勒救苦真经第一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就连圣教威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栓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钦点弘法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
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臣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两遍得超生。持念三遍神贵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十叩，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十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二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即土，天下神贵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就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栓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
保佑弥勒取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南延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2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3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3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修缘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今在人天中华母，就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圆显化在古东。南北2极连宗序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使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3灾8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栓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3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8大金刚来护法，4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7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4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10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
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稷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贵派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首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弟子赵姓名长宇，玄，婢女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，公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回向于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有情众生，回回向向于有情众生，无形大德，无无形形大大德，德，恳叩请辞，恳恳叩请叩请辞，辞，诸天仙佛菩萨，诸天仙佛菩萨，慈悲拨转，慈慈悲悲拨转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将将此此疫疫情情降到降到最最低，低，不不再再扩散。扩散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保佑众生，保佑众生，万物生命安全，万物生命安全，世所致导，世世所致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慈昭格采纳，忏悔文。忏悔文。我习所造诸恶业，我我习所所造诸诸恶业，皆由无始贪嗔痴，皆由无始贪嗔痴，从身口意之所生，从身口意之所生，一切我今皆忏悔。一一切我今皆忏悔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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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天恩师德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前贤大德，谢谢大家。感谢哇，很优秀，很优秀，福感恩啊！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，再见。感恩护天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感恩各位领任、各位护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前贤慈悲，大家晚安。再见，拜拜。好，齐坛主，拜拜。好，拜拜。